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你从哪里来》，我是小诺。今天我们要认识的是王健林，可以说这是一个让人既熟悉又陌生的名字。说他熟悉，是因为这三个字常常会出现在中国乃至亚洲富豪榜的前列，这两年更是多次被冠以首富之名。不仅如此，如果你还是个球迷或者影迷，或者仅仅喜欢逛商场，都会或多或少地知道王健林和他的万达集团。但是王健林是谁？他从哪里来？他的性格如何？恐怕不仅是你，连我们这些做财经媒体的都是知之甚少。正因为如此，我们的采访才会以一次不大不小的尴尬开场。当时我们迟到了3分钟，赶到的时候眼睁睁地看着他的车绝尘而去。他的秘书站在原地耸耸肩，无奈地对我们说：“王总的时间是铁定的。”他从来不等别人，自己也从不迟到。我知道了。不管自己的财富如何增长，王健林依然像任何上班族一样，一大早就赶去办公室，而且他还比绝大部分员工早到半小时。除了不得不迎接他的几位助理、秘书和保洁，只有晨报领先他几分钟。你好，你好，不会的，他的部里的意见，其实你们已经听到了，就是我们知道，你放心吧，我把我们该做的事保证做完。你放心，我们把我们的事做完，烦你帮忙啊，好，谢，对，好，谢。好，谢谢。王健林自成名以来就被贴着工作狂的标签，他自己也承认，经营管理要深入细节。比如，整个万达明明没人不认识他，可王健林还是跟别人一样，老老实实佩戴胸牌。他说：“不戴就不行。”我们要求就是制度，每个人都有胸牌。怎么说呢？我在公司里讲一句话，要求别人做到，我自己首先做到，这是军队传下来一个传统，就是我自己觉得你要别人做到，这多简单的事情，对不对？这自己首先做到。王健林名下的大连万达集团创立于上世纪80年代末，至今已经形成商业地产、高级酒店、文化旅游和连锁百货四类核心产业。前年又发力电商，定位 O2O 模式，言必称全新。去年底，万达商业地产成功在香港上市，是港交所当年最大规模的 IPO。近年来，万达以各种骄人的行业成就、各种前瞻性理念和强劲的执行力、各种超大资金投入、各种高调海外并购，飞升国内及全球商界。王健林本人更是被媒体以各种夺目的名号印上各种封面。除了以首富之名荣登2013福布斯中国富豪榜，去年年底甚至有外媒声称有理由相信王健林已上升为亚洲第三富豪。应该说万达现在这个作风呢，跟我从军这个经历有一定关系。我们知道您在部队有十几年的部队生涯哈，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形成了我自己的性格心理。心理学上讲，人的性格心理形成的时候就是8岁到15岁之间。14岁。那么我15岁当兵，那么正好是处在性格心理形成的一个关键期。这个时候去的部队，而且那个时候部队69年、70年那个时候部队也比较艰苦。每年都有越野这个野营训练，那么在这种艰苦的环境当中，这种磨练，
对于形成我到今天这种永不放弃，而且这种执着有坚定目标前行的这种性格心理，我觉得最大的对我最大的一个帮助，就是使我形成这种比较坚毅的这种性格。四川小伙王建林当了7年的侦察兵，在鸭绿江边的大山林里经受了严苛的训练，不断晋升。他原本是打算凭着坚毅的性格就这样升上去，总有一天会升成一名将军。但在他28岁那一年，他赶上了著名的百万裁军。王建林说自己转业回地方并不是无奈之举，而是一个重要的人生选择。因为这个侦察兵出身的小团长意识到，领导讲话中有这样几个不一般的字，以经济建设为中心。这政府要求要做集中商业，不是不是不是，主管，你们这个经过以后都这个都不是我们讲卖天眼啊，这由你来管控了，我们把控住，我们把控住，我们肯定把控。再出了问题，我就找你，好嘞好嘞，找你的病，没问题没问题。你们不懂，您找，不能看营销的人修改东西，没错，你听懂没有？对，营销人修改东西，他是卖完不管后面，对，所以现在遭罪就是后边接手管理的人，那个全局的挺要命的，是绝对不能看营销修改什么东西，必须是到规划，对，牢牢的把着，任何一个总图修改都必须能人员签字。懂得商业这个规律的，是人是很少很少的。董事长，第三个给您汇报一下这个合肥项目。第一个就是先汇报一个最简单的事儿，就是我们的那个总图进行了一个那个。现在这个不用做太细，主要还是让他调规。就这一个方，就这一块地吗？这一块地17100，对。你们占地国际招标嘛？好，国际招标。啊，签一下，该谁了啊？林总啊。这个是因为考虑到将来就是有可能就是这些餐饮啊，在这个沿着这个可能会有一些休息的，或者是绝对不允许。你开玩笑，这室内你还摆什么东西？或者是一些小桌椅啊什么的。不能摆。不能哈。那开玩笑嘛，这个一弄就彻底死了。你把这摆在这儿，从这儿过人，这送菜送汤那个那这个把这个走廊全弄得脏兮兮的。他不是餐饮了，他不是餐饮，他是冷饮，就是咖啡饮，冷饮咖啡。你搞没搞过商业？你搞新项目，不是你这边新项目哪个？嗯，前段时间就是疼。我是建议啊，你们回去研究，看最后看大的方案。我如果5000块钱住宅，我不建议做，没什么意思。不，黄金屋多么的土啊，土豪，完全土豪，会被人家诟病。我还是还觉得好，我们那个叫红灯笼多好。对呀、金边灯笼是中国的，红是中国红，是吧？对对，所以编钟这就是我们金编钟。金编钟挺好，这多好呢，对不对？你也叫金，他们就喜欢金。这黄金屋太纯了，对吧？太纯。我觉得可以，我觉得我那边这一天按日程安排，王建林必须开一整天的会，完全没有空档用来庆祝自己的60大寿。这个我们作为海波啊，我们得天天跟着您儿子们来言传身教。我们是获益很多啊，您工作太操劳，祝您生日快乐。董事长身体健康，董事长身体健康。按照普通人的观念哈，您是所有的人几乎认定您都是成功人士，您自己认为呢？自己怎么评价自己？应该这么说吧，也算成功人士，但是这个成功看是用什么做参照系数。拿到中国国立企业观点看，我们觉得好像已经算是很好的企业，第一流企业。但是如果拿到世界眼光，特别和世界超级的企业相比，我觉得我们还有很大的差距。成功是没有一个放之四海皆准的标准的，看怎么理解了。如果完全满足自己消费或者自己的财富，
可能有1亿或者有10亿已经算成功了。如果你要是做一个世界超一流企业，甚至你还可以更高一点，能做到世界前10名或者前20名，那这个成功就很遥远。那我先下了吧。谢谢。林总，没出差？最近在青岛。从美国回来吗？回来。对，我们在柏林。Hawk Couch 跟我一起在柏林电影节。多德先生他也问你好，他在柏林，我们看到他。在哪看到他？在美国大使馆，他办一个活动。收了里边钱后，就压时间了，否则的话出了才把会跑出来。你别看咱们公司这么多人，经常请我两个吃饭下来哈，就我一个呗。真的，有时候特别是晚上，你觉不觉得？其实这问题一直以来就有余，而且我们这个原则呢，说实话也本身要跟横店有所区别。我们自己定的是人民币得3000万以上，是不是？对，我觉得明年呢3000万5000万以上的。不，他设了个点，设了个门槛，电视剧是3000万，0.25，它是250万美元，250万电视剧。你别扯了，电视剧。我跟你讲，这绝对不行了。我说这绝对不行。我现在你告诉你，还没最终报。我现在告诉你，我们现在是做调研。我现在已经定了原则，不管电影电视剧，3000万以下不要接。3000万以下，因为你接不了。我冯小刚在海口那儿，这是绿化，绿化对，中心绿化，他搭了一个8000的。哎呀，你不用了，我就跟你讲，我们这个弄完，中国干这方面人不敢再干了。弄不了，弄不了都跑这儿来了。哎呀，他不是特别。迄今为止，您并没有出自己的自传或者出什么书哈。您说可能很多枪手并不了解您自己的感受和思想，所以可能几年以后或者10年以后，自己会亲自来写这个自传。我觉得特别是那些挫折，或者那些经过奋斗过后，有所创新的那些故事。那么这些东西呢，有些是我们同事，因为公司进步很快嘛，时间也二十五年了，这个25年多了，今年26年了。那么老的员工完全了解我的是不多的了，好多老的员工也已经退休了，而且完全跟着我一路走来，一直了解我们公司发展和我个人这些经历故事的人是不多的。那么即使我讲述给枪手，我说实话，我也担心他写不到我这种感受。老实说，我自己的文笔也是极其优秀的，我也很难就是写文章被我能看得上的人我也不多，所以我也给他讲，我一直不主张用别人来给我写，所以我希望我2020年我从一线下来，我花个半年一年时间，我好好的写一本我的自传，希望用我的这种奋斗的经历，特别是这种创新的和这个坚守的这两点，能够带来成功的这种体验给年轻人，给后人一点
或者叫启示，也许我要写上这个东西，我就不一定收得住了，就不光是写自传，也许还会考虑写些别的东西。他们是商界领袖，缔造行业传奇，都在等待着你们的成功，做到世界顶级企业。他们有着怎样不为人知的过去？会 care 我吗？觉得这日子没法往下过。他们如何翻越一个又一个的障碍？就是当别人都不在、都没有的时候，你得坚持。今天他们仍然没有止步。你从哪里来？探究来路，走得更远。随着万达在海外的业务拓展，公司办公楼里的外籍人士越来越多。有媒体生动地描述说，王健林现在每一秒钟都在下一盘很大的棋，很大的国际象棋。今天这个会，王健林本不必出现，因为只是一个国际项目的例行进程汇报会，离董事长亲自做决策还很远。但王健林却出现了，这让与会人员很意外。The Wanda Constellation, it is my duty, my mandate to tell you what are my feelings about the future of entertainment. That when we think Guangzhou 2018, and I see what we have done in Sichuanbana, what we will do in Wuxi, or what you do. 向王健林做汇报的这位叫弗兰克·德贡，据说是一位颇有名气的策划人，曾在美国策划和导演过多个顶级舞台秀，可谓人才难得。没关系。所以你学会中国话多么的重要啊！ So it's very important that you can speak Chinese.三年以后，你好吗？哎呀，太简单。你好吗？你好，好，我好。我很好。你很好，嗯。爷爷。哦，我也很好。我很好。我们用手机能通话就行了。So after 3 years, maybe we can through the cell phone talk each other. 对呀，你这一辈子就在中国混了，就不能回比利时了。So after a long time, you will have a lot of project in China. A long time you will stay in China. So speaking Chinese is very important. 可能你们在座的都得在中国混了。So everybody here needs to speak Chinese, to learn Chinese. We work on this very hard thing. 我们非常努力的在学中文。对呀，对呀，对呀。王健林快人快语在业界很有名，据说坊间也因此传出笑谈，说今年走红的新浪知名博主王思聪词锋犀利，看来是有家传。王思聪，王健林独子，北京普思投资有限公司董事长， IG 电子竞技俱乐部创始人。有消息称，王思聪虽也担任万达集团董事，但实际上并不负责任何事务。我看王思聪同学最近在网上火得不行，您平时对什么王思聪体现都出来了，什么对那个，你会管他这些吗？都跟谈聊，我们经常交流，是吧？但是现在你他继承了你的特别聪明的部分吧？还是他聪明倒是聪明，但是他不像我那个受儒家传统的思想教育，在中国国内长大的啊，这种对人哲学比较懂得看眼色说话呀，不会乱讲话呀。他这个您也会就是说，您现在我们看到都是很强势和那个什么，以前做事的时候也是这种吗？我以前也是一直冲劲比较足，但是冲劲比较足，我不会乱讲话。是比较，就是讲话比较会看眼色的，啊，比方说他这个自己
不会说自己怎么想就怎么说嘛，至少是吧？要你，统统不一样。他这个海外长大的，小学一年级就出去了，对，整个思维西方那套东西很独立，怎么想就怎么说。但是这个东西，因为他回来了三年嘛，还时间短，可能等到回来到五年、八年的时候，也许就真正中国化了。他投的那个电子竞技怎么样？还可以啊，他去年投资，我给他钱，去年我看了财报，做得很优秀。他去年不是评上中国前多少名的这个叫这个私募经理人嘛？去年他的回报率达到60%，投资回报率蛮高。他比较聪明，我原来想，我说行，反正我允许你失败两次。可以允许失败两次，但不能失败第三次。失败第三次能怎么办啊？失败第三次你就回来上班呗，老老实实上班嘛。到万达上班。在上班嘛。最具爱心慈善捐赠个人这样的荣誉，王健林头上有好几大块，但他并不喜欢被评价为乐善好施，因为他说慈善绝不是掏钱就完事儿，做慈善很麻烦，很挑战。去年底，王健林赴贵州东南部的丹寨县操作集团的扶贫项目。丹寨这个国家级贫困县，在王健林的必经之路上，用无数广告牌告诉他，他们对他有期待。大手一个亿，我来。他非常高兴，非常激动，非常兴奋。嗯，那是，那个。这么一个，你这是第一炮，全国社会扶贫工作会议以后，考虑能不能这样，咱们就是咱们产业就做产业，但是咱们明确一个原则，万达在这里所有投资的产业的所有的利润，都不带走，这个税收反正上交在当地，所有的利润全部注入我们万达基金，成立一个和县政府共同来监管，每年提出资金使用计划。到总部审批，那么这个在前几年也可以采用，就是普惠性的，大家就分钱，也可以分一两年试一试，看看这个效果。就是这个我们来投资的这个这一部分的这个，说出来就是利润吧，就说到这部分怎么转移支付的问题。那我们原来想的呢，就是因为我们搞了20年的对口帮扶贫，也采取过多种方式，就是经常情况下啊，我们帮扶的一些对象就是有了这个人均收入，但是呢没有实现普惠啊，你这一算人均10000多，但是绝对贫困户减少的比例不大，原来说10000人也就减少2000人，那我们想法呢，我们一定得扶上去，从5000到10000，你贫困户就应该从10000人到只剩1000人、2000人了。这我们也得摸索，所以这次我们提出来，我们这次的扶贫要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不能说把人均收入提上去了，你53000的贫困户最后还剩了40000人，那我们这个扶贫就没什么意义了。你说要整利润，那费劲巴拉再养猪搞利润，还不如我干脆拉倒，什么也不搞，我每年固定给你5亿，然后你们自己去分得了。我那个累这个人吭哧吭哧的，那对我们来讲。5亿，很简单，我们自己稍微节约的成本，弄个什么措施，一下就出来了，不用搞这个。丹寨县给了王健林非常高的礼遇，政府官员全程陪同视察，严阵以待。你拍一拍董事长，坐一下。啊，先坐一下吧。走尽管王健林也按世俗惯例给贫困户封了红包，但他要求自己必须真正拿出办法。考察到筋疲力尽时，王健林和官员们最终确定万达在丹寨的三大任务：治茶、养猪、办学校。眼见不一定就是实的，我跟你讲，
教育他的影响，然后就按照我说的这样行吗？你们还有什么别的沟需要交流沟通的吗？其他下一步再说，等团队来了再说，都是提的太多了。你不是提太多，就是你也别，哎呀，这个都是啊，先把这个做了再说，我也不要太贪了，都是你又批评我了。你呀，不是我批评你，我跟你说了，我有这个善心，你也不要觉得我们钱就是把自己印出来的。我就怕你骂我这个，我不敢讲了，对不对？你要这个心也不妥。就这几个事情，他能够折腾明白的，这不容易了，不容易了。这几件事做下得十几亿啊，十亿能挡得住吗？原来我以为盖个猪场，他那天回去给我王总说，十万头猪场得几亿，我说我盖个猪场几亿，我们盖个五星酒店才多少钱？他说真的，他找了几个专家，说，哎，我没想到这个猪场这么贵呢，一个猪场。哎呀，像一些其他蓝莓啊，以后我们再认这种类合，以后再认。对了，哎呀，先把这个事儿整完就不错了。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感谢董事长，感谢万老总，感谢。咱这最大的恩人啊，你别这么说啊，你别这么说。行，我们可不是奔着什么什么，这个思想。谢谢，好，谢谢。也有一句特别有名的话，叫亲近政府，远离政治。啊，我觉得不能说政府和政治就是一样。我说这个亲近呢，它其实它就像一个对比的词汇吧，一个对仗词汇啊，就顺口一说，亲近政府，远离政治。实际上呢，怎么说呢？就是说，因为中国经济是政府主导型经济，啊，而且房地产又是一个审批型为主的一个行业，所以你要说这个行业我不理政府，啊，这完全做不到，完全就我觉得完全就是一种虚化和假化。所以我从这个角度讲，我说而且在中国这个国度里边做生意，我觉得是不能离开政府啊，或者说不能叫亲近政府，或者说我们说一句话，就是叫做不离政府啊，和远离政治，这可能更准确一些。就是我就说从这个角度讲，我们应该是亲近政府的啊，应该是尊重政府啊，主动沟通。但是呢，同时比方说不行贿，从这个角度我就简单说总结八个字啊，说青年政府远离政治。您希望今后就是别人怎样来描述王健林？我希望将来万达成为一个世界性的大品牌，别人一说，全世界的人将来一提起万达，哦，大公司，优秀公司，这我就很满足。特别是像外国人提起，平时我自己呢一说，哎，这小子心地善良，人还不错。做事要图强，做人要善良，这是王健林经常说的话。他也承认这话听起来多少会有点冲突，做起来更难。但他说这就是他的生活态度。那说到生活，我们跟随王健林采访了很多次，几乎没有看到他有什么工作以外的生活，不是在开会，就是在去开会的路上。据说他工作之余最喜欢的是唱歌，而王健林一旦开始唱歌，就会特别的投入，特别的认真，直到唱到自己满意为止。他身边的工作人员也都喜欢陪他唱歌，因为终于可以很难得的休息一下。在节目最后，我们一起来欣赏一段他在万达年会上的演唱。